这个视频我给你讲讲角平分线的性质和判定。角平分线不就是这条线平分这个角吗？它有啥性质？书上说，角平分线上的点到角两边距离相等，翻译一下就是在角平分线上随便找个点，向角的两边做垂线，这两条垂线段长度相等。这不是显然的吗？它是角平分线，这两个角相等，这条是公共边，这里都是垂直，用角角边就可以轻松证明这两个三角形全等，也就是三角形 AOP 全等于三角形 BOP， 判定方法是 AAS， 这样就有对应边相等， PA 等于 PB， 所以看到角平分线就知道这两条线段相等，那就是说角1等于角 2， 有角平分线就可以推出 PA 等于 PB， 垂线段相等。那如果反过来，我说 PA 和 PB 这两个垂线段相等，你能证明角1等于角2吗？当然，这两条线相等，这俩是直角，这条是公共边 HL， 一样可以判定俩三角形全等，还是三角形 AOP 全等于三角形 BOP， 判定方法是 HL， 这样自然就有这俩角相等了，角1等于角 2， 所以垂线段 PA 和 PB 相等也能判定角平分线。你看，角平分线和垂线段相等可以互相推，这就是角平分线的性质和判定了，在题目中你可得记得用哦。如图三角形 ACB 中，角 C 是90度，也就是说这个直角三角形这儿是直角 AD 平分角 BAC， 那它就平分这个角，这两个小角相等， BC 等于20，那这条边是20， BD 等于12，那这条边是12。它问点 D 到 AB 的距离是多少， D 到 AB 的距离，这不就是点到直线的距离吗？垂线段呗，那就做出垂直，垂足是 E，要求 DE 的长度。诶，这里是角平分线，根据角平分线的性质，这俩垂线段相等，显然 DC 和 DE 这两条垂线段就相等，那你求 DC 的长度就成了。这一简单， BC 全长是 20，BD 长度是 12， 那 DC 就是8呗， DE 就也是 8， 这就搞定了。 OK， 又到总结时间，角平分线可以推出垂线段长度相等，反过来也可以，这就是角平分线的性质和判定了。好了，为师这就讲完了，同学们速速刷题去吧。